第一天是第一次外拍，第二次外拍嘛，哈。对。嗯，那你比较想拍哪方面的角度？我吗？嗯，对。现在是刚才有拍到这个，觉得现在没有水了。嘿，对。然后我比较喜欢拍一些有诙谐的东西啊、嗯，就是比较有趣味的东西。对对对。那这边有可以展现有趣味的地方吗？就像牛那些吗？还是？哦，我刚才有拍了一下，那边有一个那个招牌写“水深危险”，可是这里一点水都没有。哦，哦是是。对对对对。有讽刺。对。对。那这里目前就跟姜老师这样学习情况，你觉得对这里来讲观念有没有增强的情况？有学习到一些很实用的东西，就是刚接触摄影一些，对一些刚入门的人。很实用的一些东西，对对对。哦，有碰到，所以说你拍也是说一些静物方面的东西哈。嗯哼，那就说你现在这次要捕捉的灵感是来自于，是说以哪一角度为主？就看到漂亮的，还是说比较特别就拍起来这样子？嗯、是是，那等于说会现在就经过学习后，会更加使用相机的技巧，它本身的功能哈。哎，对对。你看，如果我没有来上这堂课的话，人家讲什么都听不懂，对吧？对，现在等于说实际上，比如说理论跟实际可以结合在一起。哎，对对对。老师在这教学方面来讲，他是这方面有着重到吗？有，是，所以说让您就是您之前说就玩相机嘛？哎，没有哎，大概买玩半年而已。哦吼，所以这次这上学习在上这课的话，才正式比较摸索到哈。哎，对对对。嗯，那感觉上需要学习一下那个效果好不好？不错啊，而且还可以认识新的同学，这样子大家也出去玩，好、哦，又是照相，对，嗯、好。心灵的话，他在拍，就是说对比没有那么大了，还是。不过现在没有关系，因为现在数位影像可以拍漏档，漏档空间这个大概就是到数百，对，你这个因为他已经。就是不是内单元了，这是一个将来的趋势。怎么可以做到这样？因为现在是这个杂讯的目前拍摄发展的话，它的这个景观也不错，因为它这个对比很小。但是现在拍数位的话没有问题了，因为拍漏档，你可以把这个对比降到最低，就跟我们在阴天看的是，像拍照的小。看你的主题是在哪一个，像他有破四局跟那个向日葵，那你是要以破四局为主，还是以向日葵为主？哦，好，对，对，就尽量让它简单明了啦。这个拍照起来是比较有创意，或者比较有构想。对，就跟之前不太一样。嗯、之前可能像之前在拍，可能只是拍一个。向日葵，所以这样只是一个照，就是一个花的而已。可是现在可能要考虑到，可能是要整个构图的部分，嗯，对啊，看背景啊，然后要怎么拍会比较清楚，凸显它的主题啦。是。那以前可能在拍的时候，可能主题都是一样的。对。就是清晰度都是相同。可是现在拍可能知道，哎，我们是拍主题是如果是向日葵，我们就让向日葵凸显，那其他的可能让它当一个背景。对，画一下情况。这里嘞，这里，嗨，小星星。我觉得是功能，你看看。当电线杆用了。你看这边还有那个可以放那个射筒。哦，对对对。那这边也可以放那个，哦、放那个，不是很特殊吗？